来，小胖，哎，小胖，你坐那干啥？我不吃。来，吃也没有，天天也不上热门，也没人给点小东西，我吃它干嘛？你先过来，先过来坐，到这来。没事的，只要我们坚持一天，总有一天会被认可。整一个。小红妹儿。头一口不要爆。哎。慢慢的，我们就会被认可。啊。老铁，给个双击。这是。